大家好，我是妍妍。今天呢，我找到肉肉以前的一些图片，今天来给大家做一个对比，大家来看一下吧。时间是让人猝不及防的东西，晴时有风，阴有时雨，争不过朝夕，又念着往昔，偷走了青丝，却留住一个你。岁月是一场有去无回的旅行，好的坏的都是风景。别怪我贪心，只是不愿醒，因为你，只为你，愿和我一起看云淡风轻。